弟弟，你两只手摁住这个红线绿线，嗯，我进去打火。好嘞。没反应啊，这个坏了。哥，要不我试试嘞？不用不用，要么电瓶没电了，要么挡通活塞都坏了。啊、哦，过两天进城修吧。嗯。快请我做饭吃吧。嗯。姐夫。 车修好了吗？车没修好，坏蛋了。我们先做饭吃吧。今天我们做个羊肉焖汤，先把羊腿上的肉剔下来。弟弟把碗拿过来。剔下来的羊肉切成这种肉块，大块大块，吃着过瘾呢。哥、哦，碗来了。嗯。切好的羊肉直接放碗里。嗯。嗯，这个够三碗了。 点咸盐，再放点葱，葱不能切，就这样撕着放，才好吃呢。哎、嗯，就这样放，再加上水，擀好的面饼盖上我的羊肉，哎、嗯，就这样盖住，锁住羊肉的香味儿。原汁原味吃啊！盖住最后一个，这可味道没汁了呀。 放上笼屉，一会儿就开始蒸了。哎，好了拿出去蒸。弟弟盖上锅，大概蒸它三十分钟就熟了。嗯，好，期待吧来不及啊，我们可好吃了。嗯，哥，这个快熟了吧？肯定熟了，快打开。嗯。嗯啊、这可做成功了，快拿进去吧。快上桌。嗯。先切这个卷子，然后马上可以吃了。 这黄油卷子配上我们的羊肉可好吃了，冒油呢！看，好了，好了，我们的羊肉焖汤越焖越香。打开它的面盖，哇、啊，把这个上面盖的饼撕成条儿放，可以吃了。 哇，这味道可真美味了，姐夫，这羊肉焖汤非常适合我的胃。嗯，感觉上来了、这个。 哥，这味道高耳朵都不知道，那我挺好，老好吃了、啊。这个黄油卷子，嗯，这个是我们草原上的一道传统美食。嗯、姐夫，你以后多做这种羊肉焖汤，你喜欢吃。嗯、行行，牛肉羊肉都给你们。哈哈哈。嗯 <laughs>